据统计，从2015年到2018年，高校自主招生报名人数从 16.2 万增长至近83万人。与此同时，自主招生中不规范、不公平的现象也频频出现。2018年年底，教育部发布了关于做好2019年高校自主招生的通知，提出了十严格要求，被称为自主招生历史上最严格的规定。通知明确提出，要严格控制招生规模，提高人才选拔质量，宁缺毋滥。在已公布2019年自主招生简章的80多所高校中，绝大多数学校的自招计划人数都大幅下降。比如南京师范大学2018年计划招收80人，2019年为40人，降幅达 50%。中南大学的自招计划则从2018年的420人下降至120人，降幅高达 71%。对此，有专家称，缩招是自主招生未来的发展趋势。这项政策更多的呢，还是希望能够就是严把质量关，然后呢，就是更多的是从这个数量上面加以控制，质量方面呢加以提升。那么整体而言呢，我想未来的趋势来看呢，可能也会慢慢的，我们会朝着就是说少部分人，很少有限部分的这个名额，我们会留给自主招生，而更多的可能会从综合素质的评价呀，更多的会看他的整个的统考过程当中的表现是怎么样。在最严自主招生下，相比理科生，文科生报名自招受限更明显。有些高校直接缩减或取消了文科类专业的招收计划，比如山东大学2018年自主招生中包含了哲学类、中国语言文学类、新闻传播学类、历史学类等文科类专业的招生计划，2019年则取消了文科类专业的自主招生计划。还有些高校虽然保留了部分文科类专业的招生计划，但从报名条件和录取标准上看，理科生更有优势。比如清华大学自主招生要求学生要获得五大学科竞赛省级一等奖，而这五大学科中并没有文科，而且自招初试科目为数学和理科综合。类似情况在厦门大学、中山大学、同济大学等超过30多所高校都出现。对此，有人质疑这对文科生是否不公平，也有人表示文科的考核标准偏主观，难以量化，因此能够理解高校的做法。三年来所有的努力都打水漂的那种感觉非常强，就很难过。一开始少了一条路，就有一种现在准备高考有一种破釜沉舟的感觉，努力的那种冲劲儿更强了。就是每年寒暑假都要去准备，包括付出时间精力，对于我们这些就是准备了很久的人来说，你一缩减以后，我们向一个更高的这个阶段发展的这个机会就少了，然后可能我们文科生的路就要更难走。你完全把文科拒之门外了，我觉得这对文科太不公平了。在高一高二的时候就开始准备一些条件，所以我们那时候就开始为孩子这个方面也做出了一些努力，然后自主招生一出来啊，心凉了半截了。这个文科生的这个软性的这个考核的评价机制啊，毕竟还是有它的局限性所在，也好像也没有办法完全去断绝一些可能存在的一些作弊的一些因素。其实我们倒是希望能够越来越的公平、公正、公开、透明。理科生的这个优秀，它是有这个五大竞赛可以作为一个可视的、可直观操作的一个标准。但是文科生的这种优秀，有的时候难以用一种直接的可视的一个标准来衡量。有专家指出，高校自主招生缩减了文科类专业的招收人数，看似对文科生造成了不公平，但总体而言，文科生进入高校的实际机会并没减少。不过高校自主招生的招考机制仍需优化。当我们看到就是在自主招生部分文科的考生的名额或者比例有所减少的时候，其实并不代表他们的机会会更少，因为他会把这样一些名额更多的投放到比如说我们统考招生里面来。另外呢，他们在一些综合评价招生部分的名额也相应的在增加，将来我们也可以有一些更好的评判，就是文科生的一些相对权威的一些指标、一些标准来开发出来。这个我想可能也是下一步我们在高校自主招生过程当中需要解决的问题。